人间最美》中文歌曲哈，它的前奏4个8拍，本舞4个8拍，然后有一个重新开始。重新开始呢是在第3面墙跳完2个8拍，面向6点钟的方向就重新开始。好，现在我们来动作分解，从前奏开始。好，前奏的第1个8拍，我们把脚很自然的开的幅度哈，捧扇，我们尽量把这个手肘打开来，然后平的啊，重心摇到右脚，摇到左脚，再右左右左，做8拍。好，来，我们来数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接着第2个8拍，前奏第2个8拍，右脚右胯，把左脚脚尖点到右脚前，双手维持捧扇，然后可是呢，我们维持身体的平衡，把手挪到左边，左脚点到右边，手移到左边，然后左胯，右脚点到左脚前，扇子要移到右边，在右胯，左脚前点，左胯，右脚前点。好，这是第2个8拍。好，我们来数拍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接着前奏的第3个8拍，脚的部分，右胯左并，右胯左并，左胯右并，左胯右并。我们扇子的部分，右胯就往右边画圈，左胯就往左边画圈，1个8拍。好，来，往右踏并，踏并，左踏并，左踏并。好，来数拍，前奏的第3个8拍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接着我们来讲前奏的第4个8拍，把手打开来，左手在下，右手立扇，把扇子立起来，然后右脚起，往右走1圈，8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要缓缓的走，不要太大步，2步到3点，2步到6点、9点、12点，不要4步就回来了。好，我们要分开来哈，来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就是我们前奏的动作。好，我们前奏从头4个8拍连在一起哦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人间最美的前奏4个8拍。好，我们现在来讲本舞的部分。本舞第1个8拍，一样扇子的部分，手的部分还是这样。
然后右脚微微打开，右左右，臀部摇，摇向右左右，然后向左边左右左，然后接一个润拔方块，右胯左并右前，左胯右并左前。做这个润拔方块的时候，三指在前面摇起来。好，这是文舞的第一个八拍。好，来数拍哈，1+2，3+4，5+6，7+8。好，这就是第一个八拍。接着我们开始来讲第二个八拍。第二个八拍的时候，左手往后腰背着，然后右脚前踏，前踏的同时，上指从前由上往下画一个圈，绕到这边，回来到胸口，绕过来到胸口，然后脚的动作呢，我们刚刚是面向12点钟，踏转前。好，配上手的动作哦，踏转前，这时候重心在右脚，然后接一个左脚前恰恰，左脚前恰恰，然后我们手的动作呢，我们刚刚是2拍，2+2回来这边，3+4的时候，把手往后拉。左脚前恰恰，身体微微前倾，不要太弯了，微微前倾，我们腰还是挺的。然后前恰恰，然后右脚再往前踏。我们刚刚1/4圈，现在要转半圈，9点转到3点钟，踏转前。我们的手的动作。举起来到头顶绕一圈，回来一样回到我们的胸前，踏转前，然后再一个左脚前踏，右转1/4圈，前踏，一样是左脚踏转前。好，这是第二个八拍。好，回来。踏转前，前恰恰，踏转前，左脚踏转前。好，这是第二个八拍。我们回来数拍。2+2，3+4，5+6。讲第三个八拍，右脚前交叉，左脚左胯，右脚后交叉，然后左脚后绕，后交叉，右脚右胯，左脚前交叉，一个麻花步。然后我们手的动作呢，平伸往两侧。我们刚刚是到这边嘛？在胸前，然后我们就把它平伸，上面平伸。这个麻花步就是这个动作，慢慢的往两侧画。好，右脚前交叉，左胯后交叉，左脚后扫，右胯前交叉。这时候收，左脚前交叉的时候，扇子就可以收回来了。手一样背在腰后，然后接右脚右胯，
回右脚，左脚前交叉。好，这是第3个八拍。你们转过来好。